好，我是瑟琳娜。今天呢，要来跟你们分享的主题呢，灵感来自于理财界的某本书。然后我觉得这一本书呢，跟那个有钱人跟你想的不一样。这本书呢，应该并列在理财界里面两本最知名的书吧，也就是《富爸爸》跟《穷爸爸》。那在这本书里面呢，他提到一个非常重要的观念，也就是决定财富的四种人。所以我要在今天的影片里面呢，来跟你们分享这个概念。那如果你是第一次来我的频道呢，这个频道是关于生活理财的一个频道。如果你对这样的内容有兴趣的话呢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也别忘了按一下旁边的小铃铛，就不会错过我新影片的通知哦。好，那在这个《穷爸爸富爸爸》的这本书里面呢，他提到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观念，也就是决定财富的四种人。那他用这个四个象限呢去表达这个概念。那这四个象限呢叫做 ESBI 象限。那它分别代表什么呢？一就是代表 employee， 也就是我们所谓的员工。那这象限的人呢，他是为别人而工作而赚取薪水。那这群人呢，通常是追求安全稳定，然后并且呢是比较害怕风险的一群人。那 S 呢，代表的是 self-employee， 也就是自营公司。那这群人呢，他拥有某一个专长，并且能为自己工作而赚钱。但是呢，他做一天得到一天的收入，那没做呢就没有收入。例如呢，自己开业的医生、律师、SOHO 族或者小吃摊等等的。那 B 象限呢，代表的是这个 business owner， 也就是企业的老板。那这个象限的人呢，他能够透过这个自行运转的企业呢，或是获利系统，不需要自己每天工作呢，一样有持续的收入。那收入的来源呢，就是这个企业的收益。那最后一种人呢，叫做 I， 也就是 investor， 所谓的投资者。那这群人呢，他是让钱为他们工作。那收入的来源呢，通常是各种投资的收益啊，以及用钱呢来产生更多的钱。那在这边呢，要特别跟大家解释的是 S 跟 B 看起来都很像老板，对不对？但他们的差别呢，是 S 象限的人呢，他们比较是自己在为自己工作，也就是自己如果没有工作的话呢，就没有钱会进来。那 B 的部分呢，是他是透过一个系统呢来帮自己赚钱。也就是说呢，如果你今天是一位医生，但是如果你当成这个医院的院长呢，然后你下面呢有聘请很多医生来帮你赚钱，那你就是 B。 那如果是律师的话呢，如果你今天是一个律师事务所的老板，然后你下面有很多小律师在帮你工作，那你这样子也是 B。 那如果是以小摊贩的例子来说的话，如果你把它变成一个加盟的概念的话呢，那你也就是一个 B。在真实的世界里面呢 ，E 跟 S 的人呢占了90%的人，可是他们的收入呢，大概只占全世界的这个收入的来源只有10%而已。那 B 跟 I 象限的人呢，其实他们只占整个人口里面的10%而已，可是他们却拥有90%的财富。那在这里面呢 ，B 的人呢又算是拥有财富最大宗的人，也就是说呢，如果你看《富比士》杂志呢，你就会知道前百大呢，有钱的人呢，大部分都是靠自己创业成功，而不是靠投资成功。你仔细想想哦，如果今天问你说，哎，谁是靠投资成功的人啊？你可能只能想到巴菲特。可是如果今天问你有谁是靠创业成功的人，你可能可以列举超多人的，例如马云啊、比尔盖茨啊、马克祖博啊，等等等等的非常多的人，像是郭台铭也是。但是呢，虽然我们都知道创业你一成功就会赚很多钱嘛，但是同样的，它的风险也是非常的高，门槛也非常的高。那比起投资来说呢，它的风险跟门槛就相对的低一点。举例来说，如果现在叫你去创业，你可能没有那样子的钱可以去创业，可是现在叫你开始学习投资，甚至开始投资，你其实是做得到的。所以说，如果一般人要靠投资来帮自己加薪5到10倍的薪水，其实都是有可能的哦。所以呢，总结一下，如果你要提早退休呢，只有两条路走。第一条呢，就是你现在就是立马辞职，然后一翻两瞪眼，就是你去创业成功了，那你就赚大钱了。但是然后如果你失败的话呢，那你就回去当一个这个上班族。但是做这件事情的风险就是非常高了。那第二条路呢，就是你现在开始大量的学习投资这件事情，然后呢，培养自己的投资的观念，培养自己投资的这些技巧等等的。那所以你现在应该要怎么做呢？一般来说呢，我们就是照着这个 ESBI这样四个象限呢，去循序的渐进，循序的前进，我觉得是风险最小，而且并且呢是比较容易成功的方式。举例来说呢，如果你现在是个工程师，那你现在在帮别人工作嘛，你在别人的公司上班，那你现在就是好好的上班，然后呢培养自己可以独立工作的能力。
力，也就是说呢，未来你不需要这间公司呢，你也可以为自己赚钱。例如说，如果你今天是个工程师，你会写 code， 你会 debug 等等的能力嘛，那你就是要强化这些能力。然后呢，当你有足够的能力的时候呢，你就可以向外接案啊等等的。那等到你到 S 的上限的时候呢，你就一样非常的努力接案子嘛。那等到你的案子有非常的多，以及到达一定的规模的时候呢，你就可以请那个员工来帮助你。那这样子的话，你就慢慢朝向这个 B 的上限去前进。那至于 I 的话呢，我觉得从现在开始呢，你就可以培养 I 的能力了。做法呢，就是你可以在你下班的时候呢，去大量的学习投资理财相关的资讯，跟获得一些知识。那如果你是用这样的方法呢，我相信风险是相对比较低的方式。那以上呢，就是我今天要跟你分享决定财富的四种人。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呢，请在下方帮我按个喜欢。如果你觉得这个影片有帮助的话呢，请分享给你的朋友。如果你还没订阅我的话呢，赶快按一下这旁边的大头照呢，就可以订阅我了。那我们下个影片见喽，拜拜。Bye.